大家好啊，欢迎来到咪咪 channel。 今次报团过日本，今日跟旅行团就最好啦，乜都唔使理，乜都唔使烦，去玩六日。咁啊，去东京、伊豆、谦仓、三岛吊桥、河口湖、台场。咁啊，成团又冇乜自费项目嘅，咁都系有几餐食自己咁样。出发就朝头早就九点机，回程就系日本时间就三点零钟。全程就唔再多讲啦，大家眼睛去旅行。大家中意我呢个频道，请记得订阅、赞好、留言、分享，多谢支持，继续去片。